这里是台北1012022年的跨年烟火。今年在101对面的摊商没有往年的多，但是各种口味都很独特。今晚跨年，台北101会有360秒的璀璨烟火。台北101的烟火每年都受到极大的关注。今年虽然是戴着口罩，但是人潮火热的登场，在台北101跨年的欢乐气息，随着时间越晚越浓。搭车子来的，坐捷运来的，或者是坐公车来的，人潮已经开始涌现。台北101周遭人潮已经是满。跨年夜虽然天气很冷，但仍然吸引不少人前往台北市的信义区。台北101跨年在信义区依然被人潮挤得水泄不通。台北101前的广场灯光秀热闹登场，绚烂的灯光非常的美。台北101前的灯光结合得很完美，相当多元且赏心悦目，灯光密集，是众所瞩目的灯光美景。台北101周遭今天晚上10点过后是有管制的，要到凌晨3点车子才能够开出去，民众最好是搭公共运输过来。到台北101看烟火，可以坐捷运过来，坐到信义路的台北101站世贸站。这个捷运出入口是一个博爱的电梯，可以搭乘电梯上下楼，非常方便。为迎接今晚的跨年夜，台北101站的捷运连续42小时不收班。会使讲你什么？我这边是交朋友的啦。安尼好啦，安尼好啦。知啦，有事也无事拢无紧。安尼好，对啦。赞！贵姓？你即摆甲我录，我怎办？你哪知？怪不得他有 FB 的。一年1摆尔。无你平常伫对卖？摆我。会足远的卖。这先袂足远的啦就是安尼好倒的。北海怀倒位？金山万里也有。麻烦哦，拢共款一个肉嘛吼。一种啊，对啊。好，我一种。好，一个。你要不要辣？卖辣。要1份。4份的吗？4份就好。好，4份的哦。卖香哈。我加盐好。好啦，谢谢。谢谢。他男女的。老板，我要一个鸡肉串，一个香肠。那麻烦你一下，香肠卖稍微大，谢谢。8两重，有够大。有够大哈。烧吧，有烧吧。好。这个人在后面回温哈。没你加的哈。没有，因为今天人太多了。对了，人太多，我一个就好了啦哈。好，这个别人的哈。好。